澎湖这几天的天气刮着强烈的东北季风，气象局也将澎湖列入强风警报范围。在如此恶劣的气候下，离岛中的离岛民众一旦发生急重症，只能靠直升机救援。这几天在澎湖的七美、花语就接连出现病患后送案例，所幸直升机组员动作够快，顺利救下2条人命。澎湖最近几天吹起9级以上强风，风力之大，不但路树摇晃，海面上的海浪卷起5米高度。这时却遇上七美、花语2个离岛居民有就医需求，船只无法到达，只能靠空中接送。在七美的病患是一名中年男子，前天就医，岛上卫生所判定是肠阻塞，必须立即送往医院治疗后，由进驻澎湖机场的凌天航空直升机起飞到七美搭载病患，顺利将人送到三荣澎湖分院。另外发生在花语的病患也是一名中年男子，他的情况更紧急，是急性的心脏疾病，最后同样透过直升机直接将人送到高雄荣总。凌天航空表示，2名病患在搭机过程中都保持清醒，加上他们公司的直升机稳定度够，足以应付强大风势，评估能够飞行后立即执行任务。2趟后送都在2个小时内完成，顺利将病患送达医院。这个目前来说，对我们直升机的性能来说是都还可以，就是可以抗风速的部分。是。七美的部分我们是落在机场。是。对，那像花语的部分，它比较特殊，它是3节离岛，所以只有临时起降场。是。对，就是所谓的停机坪的部分。是。对，那像在落花语的部分，因为停机坪平常的部分是比较少在使用的，所以附近的部分可能会有一些海上的漂流物等等的，会有一些垃圾在停机坪的附近。是。对，所以在起降的时候，我们前后舱的人员会有搭配，然后去注意说周围环境的部分会不会说有异物飞起去打到我们机体的部分，这个部分是比较需要特别注意的。是。澎湖以往还没有直升机进驻机场时，遇到需要空中后送，必须等飞机从高雄或台中飞来澎湖。现在有了直升机进驻，直升机可以直接从马公本岛起飞，节省了很多时间，往往这也是救命的时间。记者陈荣玉报道。